难留少年时，总有少年。我想我已经过了想做英雄的年纪了，如今只是一介天涯浪客，活得无感，开始衰退。你我这样的人，平生岂堪一问，却说心气已失望。乞丐做三年，但起骸骨还乡，皇帝也不换。明明欲如灰，只会反复会痛悲。喝下来，你就什么都会忘记的。血海深仇，没齿难忘。周瑾说，他果然是周瑾说。我想赌一把，你只要找到了一个人少年间的，也会想变回人。本座身为三千恶之首，怎会做单枪匹马来救人这么没牌面的事情？可惜，虽无乐，不如早先归。如果有朝朝夜醉生梦死也贪美，心转方知不必悲，小光我抓来看看。流光转秋雨荒叶落，情无收，天涯孤灯无根香，执子之手坐看云舒。几番世事蹉跎，山河不足重，天涯浪客重在遇知己，为君小雪融红天光破。烛灰，几身苍蝇半不畏。薄情寡义是人之生性。岳父，何关男女？你为什么要骗我？谁生不负人？谁又不被辜负？你和我都是一家人，一心同体，不算旁人。咱们一直在山上待着，你看什么天人？我看我死人罢了。活了不知道多少次慰藉，倒也不觉得自己有多老。你倒是唯有向死而生的这些日子，反正多少有些早就可以死了。你说咱们年轻的时候活得太久也是这样的，记不得喽。是我拒绝去信，情愿被骗，才有了这么多年的父慈子孝。便人无春，这一天终于是来了。满座高朋举杯，敬他半生皆愧悔，翻过旧时又一回，无人陪。流光转秋雨荒叶落，情无收，洛阳东万古愁作酒，少年游。周兄，本公子阿雪，阿文，阿雪，阿文。永别江湖归白发，路扁舟安寻少年时，总有少年。